作为一个钓鱼博主啊，这结婚办酒席的鱼啊，肯定是要靠自己钓。我们现在经过自己的努力啊，已经钓了8.4斤了，目标是钓80斤。咱们争取今天再钓5斤，慢慢的，咱们就钓完了。等一下，这有个木瓜熟了，我订了它几天了，摘不到。哎，天哪，你好厉害，你跟猴子一样。没了，那些还没熟。嘿嘿，这我第一次吃树上熟的木瓜，舍不得我等一下钓鱼的时候吃。鱼降温了，不好钓啊。好钓，就是翘嘴就是要降温了才好钓，真的。看一下我的新杆子，嘿嘿，非常漂亮啊。紫色配紫色。对，微油杆啊，苗苗只配用微油杆。我刚刚总共好像钓了8.4斤了，是吗？对。再加油啊！其实快，一天钓个几斤，一天钓几斤，马上就钓完了。啊。还是老规矩，先搜边，边上障碍物特别多，比较藏鱼。咱们换一个15克的 VAB 啊，来钓一下生鲟。现在天气变凉了之后啊，感觉钓起来还是不太行。中！哎呦我去！真中了！真中了！还有点近呢，刚刚一下。哦，上60了，苗苗上60了，上60了！快点抄我，上60了！哎呀，快点！好久！哎呀，好久了，我天哪，太难了，兄弟们！哎呀耶！上岸，一鱼解千愁啊！有了！兄弟们就不用量了啊！看一下它多重就行了。在重量上面，我是绝对不会忽悠大家的，看到没有啊？先去皮。哎，快点卡它，抓住！1.6斤1.63，严谨一点。哎，1.63就算了嘛啊！抽水，来，咱们的活鱼箱啊！我也要换个 VIB 了。换个 VIB 噻。你钓多深呢？我钓的15米。我中！我去，接口！我去！我还在那里，我准备拿竿呢。我去，兄弟们，今天口好啊！降温了之后口真的变好了。哇！哎，那小的这条小的也要，小的今晚加餐，抄我，快点！这个就不用量了，兄弟们，确实不好意思说。进来，这个晚上加餐。哎呦，好大件！你看那个，我去，苗苗，我今天一下钓2条翘嘴，这不得了哎！我有点不舒服。你怎么不舒服？啊？先睡了。咱们再去这个弯弯里面啊，收一下底，看能不能在底部拖到翘嘴。因为现在还是降温了。天都要黑了，打不动了，回去吧。打得动啊，我打得动啊。我好打，你来这里一条鱼都没打得过。我没钓。杆子都拿在手上没钓。钓了一天鱼，我最期待的就是现在这个环节。我去，边吃鱼边打水呀！他也在照。哎呦，别！哇，那里有猴子！我天哪，猴子不会闻到我们鱼的香味了吧？他看我了。中！我去，中鱼！哦呦，这个还可以，60了，苗苗。中鱼啊！
兄弟们，这个绝对有优势的，咱们先进户啊！进去2条了，我天哪！曾在我背包小小夹层里的那个人，陪伴我漂洋过海，经过每一段旅程。隐形的稻草人，守护我的天真。曾以为爱情能让未来只为一个人，关了灯依旧在书桌角落的那个人，变成我许多年来纪念爱情的标本。消失的那个人，回不去的青春，忘不了爱过的人，才会对过往认真。只愿得一人心，白首不